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经常有粉丝朋友问我，15万左右买什么 SUV 好？今天呢，就给大家推荐4款。那作为一个修理工来讲，给大家推荐车，首先考虑的就是质量。这4款车呢，有合资的，也有咱们国产的。那第一款呢，就是现代的 iX35啊，因为现在现代车销量不好，这个 iX35销量也非常的低迷。但是 iX35最早上市的时候卖的是非常火爆的，而且刚上市的时候价格也是非常高，基本上10几20多万起步。但是如今的 iX35它的起售价只要11万多。那 iX35呢，有 1.4T 的车型，也有 2.0 自然吸气的车型。我建议大家选择的时候最好买 2.0 的车型，因为 2.0配的是6速的自动挡变速箱，那 1.4T 的配的是双离合的变速箱。但是现代的双离合变速箱也有很多质量问题，比如现代的名图的 1.6T 双离合，途胜的 1.6T 双离合，很多呢都有这个换挡冲击顿挫的问题，而且很多去4S店保修以后换过离合器片还是不行。所以说双离合变速箱的车型是不推荐大家去买来家用的。那这个 2.0 配 6AT 的变速箱呢，质量就非常稳定特别是现代的 6AT一直以来的质量都是非常好的，像以前的朗动、领动这些 6AT 变速箱基本上你跑个10几20多万，任何问题都不会出现。那现在的 2.0 自然吸气发动机质量也是非常稳定。以前老款的可能有这种拉缸的问题，但是现在新款已经改进，大家不用担心这种问题。那第二款要推荐的就是咱们国产品牌长城的 H6因为这个 H6很多朋友都熟悉，常年霸居销量榜的冠军。很多人说 H6 呢是头有虚表其实质量并不怎么样。其实这样理解完全错误的，因为 H6 这款车型它不光是卖的外观，不光是卖的配置，其实它的质量还是非常稳定的。如果一辆车是因为外观销量好，或者是配置非常丰富销量好，那它的销量是不可能长期都很好的。现在最新款的 H6 有 1.5T 和 2.0T 的车型，但是这两个车型配的变速箱呢都是7速的湿式双离合变速箱这如果是咱们买来家用的话，我建议大家选择 1.5T 的就可以。其实动力呢也是够用的。2.0T 的发动机第一个油耗高，第二个呢 2.0T 的质量没有 1.5 的稳定。 1.5T 的发动机呢已经经过了好几次改进，现在质量呢更加稳定。而且长城的双离合变速箱呢是一个湿式的，那总体来讲湿式的双离合变速箱要比干式的质量稳定太多。再将 H6 和合资车相比，它的价位也普遍偏低，所以说 H6 呢它的性价比也是很好的。在所有的国产 SUV 当中H6 它的认可度也是最高的。即使以后大家再去卖掉的话，它的二手车保值率也比其他的国产品牌的 SUV 保值率要高很多。所以哈弗 H6 呢还是很不错的一个车型。那第三个要给大家推荐的就是本田的 XRV。很多人纠结是买缤智好呢，还是买 XRV 好。其实这两款车它们的内饰还有做工还有整个底盘动力系统呢是一模一样的，属于一个同平台的两个车型。那为什么给大家推荐 XRV 呢？主要就是后期这个 XRV 在卖二手车的时候要比缤智的认可度高一点，也就是二手车要保值一点。那 XRV 有两个车型，一个是 1.5T 的，一个是 1.5 自然吸气的发动机我更推荐大家去买这个自然吸气的发动机因为本田的地球梦发动机呢，它的功率它的动力呢还是不错的，而且呢 1.5 的后期保养起来也比较便宜。涡轮增压车型动力确实非常好，但是对于咱们一般家用代步来讲，一般的自然吸气就够用，而且自然吸气整体来讲确实比涡轮增压它的质量更稳定一点，到后期呢也是更省心一点。那第四个要给大家推荐的就是大众的捷达 VS5。其实这个车呢不能算是15万左右的 SUV因为它的起售价呢是在这4个车型当中最低的，不到10万块钱。但是这个车呢它的动力也是最好的， 1.4T 的发动机配的 6AT 的爱信变速箱。整体来讲这个大众的 1.4T 的 EA211 发动机质量是所有大众涡轮增压发动机当中质量最稳定的，而且呢爱信的 6AT 变速箱呢质量也是非常稳定，而且也是大众旗下现在所有车型当中1.4T 唯一一个配 6AT 变速箱的车型。像其他挂大众标的车型1.4T 的基本上配的都是干式双离合的变速箱。那只要是干式双离合不管是什么品牌的车，质量都不会太稳定。所以这个 1.4T 配的 6AT 变速箱，这个动力组合质量真的是非常稳定，要动力有动力，要质量有质量。有很多人说捷达 VS5 它的品控不好，比如有天窗漏水，或者是后备箱漏水，还有这个发动机一些部件生锈。其实这种问题解决起来呢也不是太难，非常简单的一个小问题，不影响整体的质量。所以这个捷达 VS5 第一个售价便宜，第二个呢动力好，第三呢油耗也不高，所以整体来讲捷达 VS5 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
以上给大家推荐这4款车型啊，都是我个人的建议，仅供大家参考。主要的出发点呢，就是以质量为准啊，再加上一个性价比。如果大家有什么不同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喜欢小韩的视频就给小韩点赞、转发、加评论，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咱们买二手车最关心的就是车况和价格。今天呢，我就要告诉大家一款车，不管它的车况再好，价格再便宜，我都不推荐大家去买，因为它的后期质量稳定性真的是太差劲了。朋友们，就是这款让修理工看到的闻风丧胆的经典克鲁兹，这是10款的 1.6 排量的手动挡。客户呢前几天在二手车市场花了17000块钱把这辆车淘到。可以这样讲啊，这个车当时买回去以后，最起码赔了1半的钱，因为这个二手车在二手车市场的价值不会超过1万块钱，而且第2天这个车出现了很多问题，比如冷车不好启动，跑起来发动机没劲，还有这个发动机异响，反正是毛病很多，还报这个故障码。然后呢，客户又回去找这个车商啊，车商呢只能告诉他，退车是退不了的，要么就是把车放在这里帮你再寄卖，如果想退的话，那只能退8000块钱。所以说这是非常大的一个坑，对于咱们朋友们不懂车的朋友们啊，这个车尽好不要碰。我给大家讲一讲啊，这个车的质量问题都有哪些，毛病可以说是非常多。首先呢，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富水壶现在10万公里它已经换过一次，上面还有标签，这个可能是漏水。然后再往这边啊，这个发动机上的东西就更多了。这个呢是一个电子节温器，这个也是这个克鲁兹的通病啊。现在呢它也已经换过一次，这个水管呢也是漏水，也换过，而且现在还漏。然后呢，发动机的气门室盖漏油啊，这个不用考虑，肯定是换过一次气门室盖，而且这个气门室盖和原厂的还不一样。现在呢还是漏油，这都是通病啊，朋友们。然后我们再往这里看。这个呢就是克鲁兹的点火线圈，它这个点火线圈呢坏的故障概率是非常大的，好多车呢2-3万公里就要坏，你即使换原厂的再跑个几万公里还是要坏掉。而且大家可以看到啊，这种点火线圈它是一体式的设计，就是4个缸是一个点火线圈，只要某一个缸的这个点火出现问题，就要把整体给换掉，价格呢是非常的贵。大家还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机油盖，其他车型不爱坏的东西它都容易漏油漏气啊，导致这个怠速不稳，这都是这款车的通病。咱们再往这边看，这个呢是进气 VVT 轮的一个电磁阀，它这个车呢也已经换过啊，不知道什么时候换过，这呢也算是一个通病，可能会出现怠速不稳报故障码。然后呢就是这个助力泵啊，像这种其他车上很少坏的东西啊，它都算是一个通病，包括下面的水泵漏水都算是问题。咱们再往这边看，朋友们，这是它这个车的正时皮带的链轮壳，是一个塑料的啊。这个链轮壳里面有这个 VVT 的可变正时阀轮，那这个轮子呢也算是一个问题件，因为很多车型后期啊出现这个报故障码或者是启动延迟啊，都是因为这个轮子的问题，也算是一个通病。咱们也不好确定它这个到底有没有维修过。咱们再往这边看。这个传感器呢，就是我们的进气空气流量传感器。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车其实也已经换过一次啊，这个地方还有标签。所以说啊，这个现在虽然公里数不大，10万公里，但是基本上这个车的通病啊，它都修过一次，而且现在还有很多问题。还有就是最重要的，这款发动机它非常容易高温，而且下面的机油滤芯的座非常容易损坏，损坏以后这个机油和水箱的冷却就会混合到一起，到时候呢就会造成这个发动机高温，修起来也是非常麻烦。这个发动机高温的频次可以说非常高，有时候你不缺水啊，这个散热也没有问题，就会导致一些莫名其怪的高温问题。那这个发动机啊，有时候还会报一个被称为死亡故障码的 P0016啊，因为修理工只要见到这个故障码都是非常头痛的。在这台车上，这个故障码非常的难维修，因为有很多故障点都会引起这个故障。那大家可以看啊，这个就是发动机的一个电脑，这个电脑呢，有时候呢出现问题，也会导致这个车呢不好启动，也算是一个通病。这台车好的一点呢，就是它是一个手动挡的。如果这是一个自动挡的车型，那搭载的就是早期通用的6AT 变速箱，被称为这个金属搅拌机，变速箱的故障率也是非常高，修起来价格呢也是非常贵的。哎呀，这个车反正就是一句话，不建议朋友们买啊，不管它再便宜。这款科鲁兹因为外观设计还不错，当年的售价也不高，所以销量非常的好。但是后期因为质量问题，这个车的销量非常差。
而且现在在二手车市场它非常不保值，对于很多新手朋友来讲，不懂车的啊，只要看到这个外观还有这个价格就觉得非常的心动，所以这个车我是不建议朋友们买的。即使你买的时候啊，它这个没有任何质量问题，但在以后的使用当中就会出现这样那样的问题。而且大家也可以看到，刚才这款车上面看起来油还不算多，其实下面已经漏油非常严重，包括它的手动挡变速箱，还有同时期的英朗3大件跟这个一模一样，所有的问题都会跟它一样出现。所以啊，这个车不管在二手车市场它再便宜，车况再好，大家尽量不要去碰，因为你买到手到后期出现这样那样的质量问题，你都是要花钱的。这些啊，其实都是咱们的用车成本，所以大家一定要冷静，一定不要被它的外观所吸引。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大家好，我是小韩。几年车龄的二手车买起来最划算。有人说3年之内的二手车买起来最划算，因为3年之内的二手车如果是家用车，大部分它的公里数呢也不会太大，而且它的二手车价格要比新车呢便宜很多，大部分的价格呢也就是6到8折左右。那也有人说5到8年的二手车买起来最划算，因为这个时候的二手车价格呢几乎呢是新车价格的3成到5成左右，所以这个时候啊买起来最划算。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些说法呢都不太标准。因为每一个系列他们的二手车保值率是不一样的，比如美系车和法系车，不管是几年车龄，普遍都没有其他的系列车型保值。那德系车呢，只有前5年它的保值率会好一点，那5年之后它的保值率就很低。那日系车呢，不管是几年车龄，都要比其他系列的车呢要保值一点。所以说啊，这些说法不能代表全部的车型。那为什么这些车系的二手车保值率会不一样？最主要的就是质量稳定性。其次呢，就是市场的保有量和用户的口碑。咱们买二手车呢，最关心的就是质量问题。虽然有些朋友买二手车的预算非常低，可能2万块钱、1万多块钱、3万块钱左右就想买辆二手车，但是这些朋友呢，也不想买回去以后就去修车。所以咱们最关心的就是这辆车买回去以后它能开多长时间，这时间之内呢，它会不会坏掉，需不需要花很多钱去维修，这才是咱们最关心的问题。如果告诉你这辆二手车比同期的二手车价格要便宜，但是这辆车买回去以后可能3天2头要维修，我想很多朋友呢都不想花钱去买它，不想自己给自己找麻烦。就拿美系车和法系车来讲，为什么这2个系列的车二手车不保值？第一个呢，就是它的质量不稳定，特别是美系车啊，早期的很多美系车啊，它的后期质量确实是非常的差劲，像早期的英朗、克鲁兹啊，这些车在二手车市场是非常的不保值。而且很多美系车到后期它的油耗呢都普遍偏高，所以买美系车越时间久的车呢越不建议大家买，最好是选择3年之内的，因为这个阶段的车呢它的整体质量还是没有多大问题的，再加上它的保值率不高，要比日系车、德系车呢在这一方面要节省很多钱。法系车的质量虽然比美系车稳定，但是因为现在法系车的销量不好，它的保有量少，再加上法系车一些个别的车型啊确实难维修，所以呢它的口碑就不好，就导致它的二手车保值率也不高。所以买法系的二手车不能只看车龄，那如果是卖的还比较好的，市场保有量还算大的车型，那不管是几年车龄，只要价格合适、车况好，都是可以入手的。如果是一些个别的冷门车型，卖的非常不好的车型，那不管它价格再便宜呢，也不能轻易入手，因为这种车型呢，它市场保有量非常小，所以它的配件呢非常难找，到时候如果真出现问题，咱们去维修的时候价格就会非常的贵。那德系车呢又不一样，因为德系车现在很多都使用了涡轮增压的发动机加上双离合的变速箱，对于家用车来讲，这种搭配5年之内一般都不会有太大问题，但是5年之后它的故障率就会偏高一点。所以德系车呢5年之内的二手车价格呢相对保值一点，超过5年在二手车市场呢它的价格呢就不保值。所以买德系的二手车，如果是自然吸气的发动机加 AT 的变速箱，那不管是几年车龄，只要它的车况没问题，都是可以入手的。那如果是涡轮增压的发动机又是双离合的变速箱，那这种车型呢最好是买5年之内的。如果超过5年以后，你就要考虑这个涡轮增压的发动机烧不烧机油，这个双离合的变速箱有没有顿挫，会不会坏掉，因为这种问题呢维修成本也是非常高的，这些咱们都要考虑在内。那为什么日系的二手车整体都比较保值？还是因为它的整体质量比较稳定。比如咱们现在面前放了2辆二手车，一辆是日系10年车龄的二手车，价值5万，但这辆车呢还可以再跑10年，不会出现大问题。一辆是美系的10年车龄二手车，价值3万，但是它现在只能跑5年，就没有什么维修价值。
我相信很多人都不会选择3万块钱的美系车。虽然我们大部分人买二手车的初衷都是把它当做一个过渡车来买，买的时候已经想好这个车可能开个2年3年就要把它卖掉，但是从我们内心来讲，还是希望这台二手车开得越久越好。那日系的二手车正好符合这个特点，虽然它比其他品牌其他系列的同级别车配置要低，用料做工要差一点，但是呢它确实是耐开，这是事实，所以日系的二手车就保值。那日系的二手车呢，其实不建议大家买2年之内的二手车，因为这部分二手车很多车型它的二手车价格非常的保值，可能一些1年之内的二手车最多也只是省个购置税，所以呢这部分二手车还不如直接买个新车。那买日系的二手车最好是选择5到8年的二手车，或者一些个别车型5到10年的也可以啊，只要它的车况没有太大问题，再开个5年8年也是没有太大问题的。最后再说说国产车为什么二手车也不保值，因为这也是一个特例。第一呢，不是因为它的质量不行，第二也不是因为它的保有量太小，最主要就是因为它的品牌认可度太低。因为到现在呢，还是有很多人觉得国产车的质量不如合资车。那其实这个想法如果放在10几年前可以这样讲，但现在今非昔比，咱们国产车的质量也是比较稳定的，特别是像奇瑞、长安、吉利、比亚迪这些主流的国产品牌啊，一般的车型你开个10年20万公里，它也不会有太大的问题。所以咱们国产车的二手车最好是买3年之内的车型，因为这部分车啊，它车型呢又新，公里数跑的又少，而且价位普遍比其他的合资品牌要低非常的多，所以买起来就比较划算。二手车的车龄不能一概而论，因为每一个车系的二手车都有一个特点，但是它们终究都和质量有关系。所以我们去买二手车的时候啊，不能只简单的看价格，价格再便宜，质量不行也不好。那质量再好，价格非常的高，接近新车的价格也不太合适，所以我们要2方面考虑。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喜欢小韩的视频就给小韩点赞、转发、加评论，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铃木虽然已经退出中国市场，但是不得不说，铃木的车整体质量还是非常不错的。今天刚好有位搞二手车的朋友花了几万块钱收了一辆09年的一手超级维特拉，今天过来做个检查，咱们就借着这个机会啊，给大家看一看这个跑了10几年的铃木车，它现在的质量到底怎么样。这辆车是09年纯进口的4驱自动挡超级维特拉。从这个外观方面看呢，整车的状态保持的还是非常不错的，现在跑了12万公里，好多地方呢还是原车漆。能看出来这个上任车主还是比较爱惜的。咱们看一看这个发动机怎么样。现在超级维特拉的发动机布局是纵置布局，这种布局对于这个操控的稳定性还有动力输出有很大帮助，就像一些高端的豪华车或者是一些硬派的越野车都是这种发动机布局。那这个发动机排量呢是 2.4 升自然吸气的4缸发动机，它的变速箱呢是 4AT 的变速箱。这个发动机功率一般啊，只有122千瓦，再加上它是 4AT 的变速箱，年限比较久，像这种车的百公里油耗呢要达到10升左右如果是纯市区行驶呢，可能要到11升左右。但这个发动机呢就是皮实耐用基本上你保养好，开个20-30万公里，发动机都不会烧机油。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车辆名牌，在这个位置，这个是09年4月份出厂，最大功率122千瓦制造国呢是日本生产，整车型号是DT-A4V4B， 那发动机型号呢就是 GO2B 的发动机，这个发动机用的车型呢特别多，整体质量呢还是相当稳定的。咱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机舱我这位朋友收回来以后这个机舱还没有整备，还是原车状态。不过呢，从这个原来的情况就能看出来这个客户呢，原来的车主还是对这个发动机对这个保养比较注意的，整体没有什么大的问题，保养的非常得当。但是呢，这个地方呢能看到有轻微的渗油问题，我们把这个盖子给打开，看一下是哪里渗油朋友们可以看到这个加油口的地方有油渍，可能是加油的时候漏了，但是这个气门室盖是有渗油的像这个边缘位置这些地方都渗油了。像这种老车，如果是这种塑料气门室盖的，时间久不管什么车它都会有渗油现象，但这个维修起来相对简单，换个垫子就可以解决。我们再看看这个底盘现在怎么样，像这个车已经13年了，这个变速箱发动机下部呢还是非常的干爽，这也是日系车的一个优点不爱漏油。像底盘这个位置呢，有些地方已经生锈，应该是放置时间比较久。
这个客户呢还是比较爱惜的啊。这个底盘下面加装了很多下护板，比如发动机下护板，还有这个是分动器的一个下护板。而且呢，从这个底盘的状态能看出来啊，这个车比较爱惜，因为也没有经过什么大的一些越野，底下呢没有什么刮蹭。这个呢就是分动箱，分动箱呢也是比较干爽，没有漏油的痕迹。我们再看后边。后边朋友们可以看到啊，这个后悬架好多地方已经生锈了。其实咱们去买二手车的时候啊，如果是车龄比较长，但是公里数比较少，很多朋友会担心这个公里表是不是调过表。那如果你升起来以后看底盘下面好多地方已经生锈了，那就证明这个车呢是放置时间比较久，它即使这个年限比较远，它这个公里数也会是真实的。像这个地方呢已经结了蜘蛛网。如果是这个车经常跑，它一般是不会出现这种问题的。底盘下面的零件呢是越放越容易生锈，就像这个车一样，虽然有13年的时间，但是才跑12万公里，它中间呢可能就是放的时间太久。你看这些地方啊生锈就特别严重。其实这对于质量没什么影响，最起码能证明这个车确实是不常开。整体底盘状态非常的好啊，基本没有什么漏油或者是胶套有异常有松旷的问题。这个车呢还是非常不错的。铃木车在内饰设计方面，不管是以前还是现在，和其他的日系品牌相比呢，都是比较落后的啊。但是这个车的状态保持的倒是非常好。你像这个工作台，基本上没有什么磨损，包括这个档杆显示这里，还有这些电源键上面的仿桃木，保持的状态非常的好，能够看出这个车主啊确实是很爱惜这辆车，几乎没有什么磨损。这个座椅的真皮呢是原车的，状态非常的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后排，后排同样也是啊，整体的内饰现在的状态保养非常得当，基本没有什么磨损，就像2-3万公里的车一样。铃木车的整体质量确实是非常稳定，就像这个车一样，虽然已经10几年了，但是保养得当，它现在依然不漏油不漏水，买回去再开个3-5年也没有任何问题。那一些美系车和德系车，虽然它有时候跑的公里数也不大，但是年限只要长，它照样会漏油漏水，问题特别多。所以咱们去买二手车的时候啊，年限长的美系德系就不推荐大家去选择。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如果大家有什么不同的意见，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咱们去买二手车的时候啊，大家最担心的就是买到事故车。今天呢就教大家几个简单的方法，怎样来辨别这辆车有没有出过事故，以防咱们大家去买二手车的时候上当受骗。朋友们，车辆的前方发生事故的概率是最大的，只要前方出现了较大的事故，像这个机盖、保险杠、大灯、叶子板这些东西呢都是必换的，所以咱们就从简单的开始看起。先说这个大灯，每一台车它的大灯啊都有一个标签，就是标注这个大灯呢是什么时候生产的。那像这辆车呢是12年10月份出厂的，那它这个大灯呢就要跟这个车辆的生产日期相符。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是12年10月份21号生产的大灯，证明这个大灯呢是一个原车的。右边呢也有，也是12年10月21号生产的啊，就证明这两个大灯呢都没有进行过更换。那接下来就是这个叶子板。叶子板这个东西呢，基本上更换它都会留下痕迹，特别是叶子板的螺栓啊，就这个东西大家看一下。咱们只要仔细观察，看这个螺栓上的漆面有没有磨损，有没有拆卸的痕迹，只要没有，就证明这个叶子板最起码没有更换过。它即使有刮蹭呢，也是一个小范围的补漆，不影响。接下来呢，就是这个发动机部件啊。发动机呢，咱们一般就是通过看右侧的一个机脚，因为每个车右侧的机脚咱都能看到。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就是上发动机的一个主要的一个螺栓啊。这个螺栓上每一台原厂出厂的车型，它都有一个标记，大家看到蓝色的这个记号笔啊，这就是装配完成以后，检查完以后，在生产线上直接做了一个记号。咱们可以通过看这个记号，看它现在有没有对应。如果还是在原来的状态啊，对应的非常好，就证明这台发动机呢，最起码是没有进行过拆卸。因为出现一些大的事故，很多这个发动机呢就要拆下来。接下来咱们要看的就是水箱的上支架，就是这个东西啊，这个白色的。现在的车很多都是这种一体式的水箱框架，它都是塑料的。这个东西只要换新的，它原来是不带漆的，需要后来再喷漆。所以咱们从这个漆面上就能看出它是不是后喷的。你像这个车啊，它的整个漆面看上去比较光滑，而且是一个自然旧。
那咱们用手摸一下，看看这个框架这个边边角角这些地方有没有比较粗糙的地方。只要是后喷的，像这个东西啊，一般它处理的都不是太好，咱们都能看出来。接下来呢，就是这个前大框啊，就是咱们所说的防撞梁这个螺栓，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下面2条螺栓呢就是防撞梁的螺栓。我们也是可以通过这个上面的漆面看出这个有没有进行过拆卸。只要进行过拆卸，进行过更换，那最起码这个前面呢是出过事故。还有这个机盖，其实机盖是最好分辨的啊。机盖咱们也是第一个先通过这个螺栓啊，就是这个机盖螺栓，看看它有没有进行过这个拆装的一些痕迹。只要有痕迹，就证明这个东西呢肯定是更换过，或者是拆下来进行过喷漆。然后就是这个机盖的边角这些地方，我们用手摸一摸。如果喷过漆啊，基本上都能摸出来。只要喷过漆，用手摸起来都不会太光滑啊。这主要就是这个车辆前部的一些事故，咱们就看这些地方。然后咱们再看一看这个侧面，侧面呢就比较好分辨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后门啊，咱们从这个铰链这个地方看，像这个后门这个螺栓的位置呢，咱们也是通过看这个螺栓的漆面有没有这个拆装的痕迹。只要没有，这个门呢最起码是没有进行过更换。然后这个铰链上的漆，这些只要更换它都是不带漆的，都是后喷的，用手摸都能摸出来。还有这个门框的一个压条啊，这个咱们一定要把它给拉下来。所有的车型用手一拽，直接就会掉下来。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侧围有没有进行过更换，就是这个整个车身的侧边的一个钣金件，只要更换，它基本上都是从这个点切割下来。大家可以看这个原车的一个钣金点焊接地方啊，都是非常光滑的，用手摸上去平整光滑。只要是后换的，要么它是不均匀，要么这个焊点一个大一个小啊，要么就是这个边边角角的地方非常的挂手。最后我们再看车辆的尾部，尾部呢首先看的就是后备箱，特别是像后备箱打胶的这些地方啊，咱们一定要用手摸一下，看看它的这个边角这个地方够不够光滑，然后打胶啊是不是很匀称很平整。只要是原厂状态的，它的胶做的都是非常仔细的啊。还有就是这个后备箱下面的螺栓啊，这个是上后备箱盖的一个螺栓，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目测看看有没有进行过拆卸。再就是后备箱顶部的这些钣金件，只要进行过钣金修复啊，咱是不管你懂不懂都是能够看出来的。像这个原厂状态，它就是非常的工整，做工非常的好。然后我们把这个后备箱一定要给掀起来啊，看一看下边有没有进行过这个修复。大家可以看啊，这个备胎啊，它这个盛放备胎的地方两边这个地方呢，只要后部撞击啊，基本上都会变形，特别是这个后围这个方向啊，一定要看好。这些地方只要漆面没有进行过喷漆处理，而且比较工整比较平整，那基本上都不会有过大的修复。朋友们，虽然有的二手车会通过精修的方法来隐瞒这个车辆出现过事故，但我们只要仔细观察，是绝对能够看出这个车辆有这个事故嫌疑的。所以大家去买二手车的时候啊，只要发现一个疑点，咱们就不要去购买，这样最起码可以降低你上当受骗的几率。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昨天有位粉丝朋友联系到我说，他准备买一辆二手车，看上了一辆这个12年的现代悦动啊，但是这个车呢，8、9年的时间才跑了3万公里，他担心这个车啊是公里表调过，所以呢就不敢买。今天呢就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咱们买二手车的时候，怎样从车况上来判断这个车的一个真实公里数。朋友们，今天咱就以这辆车给大家做个示范啊。这个车呢是日产的逍客，3年时间跑了5万公里。咱们买二手车看公里数啊，千万不要从这个机舱的位置去看，因为这个机舱呢，每个车商都是买回去以后都会翻新的啊。像这个上面的饰盖啊，这些东西塑料件，稍微用抹布一擦，用水一洗，再打上标板蜡，看上去就是锃光瓦亮的，你是看不出什么问题的。而且像这个机舱里面这些钣金件、这些漆面，处理起来是非常简单的。你跑5万公里和跑10万公里的，经过处理以后，你是看不出有什么区别的。所以这个咱们要从我们不经常看到的东西啊，就是咱们去看车的时候啊，不容易发现、不容易看到的位置，就是这个底盘啊，从底盘下面看是最准确的。大家买二手车的时候啊，这个底盘呢是一定要看的，因为它不只能看这个车到底公里数准确不准确，还能看这个车有没有出过事故。咱们判断公里数，底盘下面主要看3个方面啊。第一个就是这个轮胎，咱们首先找到这个轮胎的生产日期啊，就是这个2818
证明这个轮胎呢是18年28周出厂。大家一定要记着，这个轮胎的生产日期只能比整车的出厂日期要提前，不能靠后。如果比出厂日期靠后，那证明这条轮胎呢是后换的。这个车是18年出厂的啊，这个轮胎呢生产日期是没有问题的。每条轮胎呢都要对比一下，看看一样不一样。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条轮胎它的花纹、它的品牌跟这个原车的是明显不一样的，证明后换的啊。这个是19年38周换的。那如果发现这种问题啊，一定要看一下这个底盘下面的球头这些拉杆和这个右边的啊原车的有没有区别，做工一样不一样。如果一样啊，就证明只是单独这个轮胎挂破了，换条轮胎，这个问题不大。如果不一样，就证明这边发生事故还是非常严重的，悬架都已经变形了。那咱们确定完这些以后啊，咱们把每个轮胎的这个花纹要看一下。正常轮胎新轮胎的花纹一般它的深度呢，从这个警戒线算起，一般都是6到8毫米。像这个车现在已经跑了5万公里，那一般轮胎呢就是2万公里的磨损下去1毫米。我们现在测量一下啊，大家可以看啊，这个深度大概现在有3点多毫米。那如果是3点多毫米，5万公里应该磨下去3毫米左右，加这个3点多毫米是6点多毫米，啊，证明这条轮胎呢还是正常的一个范围内。咱们看完轮胎以后啊，接下来要看的啊就是这个刹车盘，尤其是前面的刹车盘，用手这样摸一摸，刹车盘的内侧和外侧的边缘位置，像这种5万公里的车不能有什么明显的台阶，摸上去应该是稍微高一点，但是不能超过1毫米。像德系车、美系车跑4、5万公里，这个台阶可能超过1毫米，但是不大于2毫米。如果用手摸上去啊，这个台阶非常的高，已经超过了2毫米。那不管是什么系列的车，它的公里数啊肯定是超过了10万公里。咱们看一下后边这个刹车盘，后面的磨损呢更轻微，摸上去基本上是平的啊，证明这个车呢它的刹车盘跟它的公里数是相符的。像这种前驱车，一般后面的轮胎没有前面的磨损严重。我们同样也来测一下这个轮胎的深度啊，找到这个警戒线，就是这个台阶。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深度呢是4毫米，比前面磨损的轻啊，这个呢就正常。咱们看完了轮胎，看完了刹车盘呢，接下来就要看一下这个底盘下面的球头胶套，这个是第3方面要注意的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朋友们。看一下这个减震器下面的胶套，像这种4、5万公里的，不管什么车，胶套都不能有什么明显的裂纹啊，这个没问题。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位置，这个位置的胶套啊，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上面是白白的一层蜡。还是非常新的啊，也没有问题。后面的看完，咱们看一下前面磨损呢，一般是比较严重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球头外面的衬套，只有一层的灰尘啊，没有明显的裂纹，包括这个稳定杆的球头啊，同样都要看一下啊，也没有问题啊。下支臂的球头，这些所有东西啊，一定要仔仔细细啊，不要这个一漏一项啊。可能一漏一项呢，就会导致咱们上当受骗啊，这个都没有问题。包括这个下支臂这个位置啊，一定要看一下，像这种5万公里的这种情况，不太深的裂纹就正常的。这个地方是最容易磨损的，如果这个裂纹的深度超过2毫米啊，这个车呢，它最起码要跑上10万公里，10万公里以后呢，才会出现这种问题。而且像这种球头呢，同样也是，只要有明显的裂纹，它的这个车况最起码有10万公里。所以说这个下面底盘下面啊，是判断一个车跑公里数多少最准确的一个数据。朋友们，通过看底盘的方法判断这个车辆的公里数还是比较准确的，因为基本上没有车商呢愿意卖给你车之前啊，把底盘的胶套、刹车盘、刹车片、轮胎全部给你换一遍，因为这样是非常不划算的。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希望对大家呢有所作用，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咱们去买二手车最关心的就是发动机的质量怎么样。今天呢就告诉大家，只要是搭载以下这几款发动机的车型，大家买二手车的时候尽量要避开。那第一款就是通用旗下的15年之前的 1.6 自然吸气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啊，当年搭载在雪佛兰的克鲁兹啊，还有这个别克的英朗车上。这个发动机的通病啊非常多，像这个漏油漏水，包括水泵漏水，还有这个节温器高温，包括这个点火线圈都是非常容易坏的。所以这个车的发动机啊故障概率非常大。
特别是这个点火线圈这个东西啊，基本上2万公里就要换一次，而且你即使换了新的，也是跑个2、3万公里就要再次坏掉，因为它这个点火线圈呢是一个整体式的，换起来呢价格就比较贵，再加上这个发动机啊高温问题，很多朋友可能开车不注意，非常容易造成这个发动机啊彻底报废。另外就是这个发动机非常容易报一个故障码，代号为 P0016啊，很多修理工都戏称这个故障码为死亡故障码。虽然说的有点夸张啊，但是足以证明这个故障是非常难修的。而且这款发动机当年搭配的自动变速箱呢是通用旗下的6AT 变速箱，属于这个早期的6AT，质量非常不稳定，也是被很多这个同行戏称为这个金属搅拌机。就这个变速箱呢也非常爱坏。那现在这一类型的车在二手车市场非常的不保值，有些像10年8年的车龄呢，价格只要2万块钱左右。但是大家千万不要图便宜去选择这一类的车，因为它的车价虽然现在很便宜，但是以后如果坏了，你去维修，它的价格一点也不便宜。第二台发动机呢，就是大众旗下的第1和第2代的 EA388 系列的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呢，烧机油是通病，很多朋友都知道。还有它的正时链条系统非常容易拉长，如果拉长了，你稍不注意，就可能导致链条跳齿，导致发动机呢机械故障。还有这个发动机的水泵，包括这个点火线圈，都非常容易出现故障。而且这个发动机呢，它也非常容易产生积碳，导致发动机啊怠速抖动或者冷车抖动，故障概率呢也是非常的高。第3代的 EA388 系列发动机很多地方都做了改进，而且烧机油的情况呢非常的少，所以整体质量还比较稳定。EA388 系列的发动机是大众旗下的主力机型，所以近10年之内的只要是大众奥迪旗下的 1.8T 或者是 2.0T 的涡轮增压发动机，全部都是 EA388 系列的，像什么途观、迈腾、帕萨特，包括这个奥迪 A6、A4。EA388 发动机在第2代和第3代换代的时候，大众旗下的很多车型都不是同步进行的，所以就导致同时期很多车型的发动机有第2代的，也有第3代的。咱们很多不懂车的朋友可能分不清楚哪是第2代，哪是第3代。今天我就告诉大家，大家只要看这个机油滤芯，如果机油滤芯呢是一个铁质的，那它不是第1代就是第2代，大家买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如果它是一个塑料盖子，里面是纸质的机油滤芯，那这个肯定是第3代之后的发动机，这个呢就相对放心一点。第3台就是标致雪铁龙旗下14、15年左右的车型搭载的 1.6T 涡轮增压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呢，号称是宝马同款发动机，而且呢，性能确实非常强悍，但是它的通病也是非常严重，就是烧机油，尤其是标致雪铁龙的高端品牌 DS， 像 DS5、DS6 烧机油更加严重。这个发动机烧机油的问题主要就是气门油封材质问题过早的老化，导致这个机油从这个气门导管进到发动机室燃烧，还有就是发动机积碳问题，导致活塞环卡死。而且这台发动机呢，它不只是烧机油一个问题，像漏水还有气门室盖漏油也是一个通病。发动机故障多也就算了，但是这台发动机的日常维修和保养也比较麻烦，比如这个发动机的节气门非常爱脏，脏了以后这个发动机就容易报故障码。那这个节气门清理起来是非常困难的，因为它的位置非常的刁钻，很多拆装熟练的修理工啊，清一次节气门也要1个到2个小时。第4台就是上汽早期的 1.8T 涡轮增压发动机，这个发动机搭载在早期的荣威550还有名爵的一部分车型上。这个发动机最大的问题就是发动机高温，还有这个防冻液无缘无故消失，其实都是一个问题啊，只是一个严重，一个不严重。这个发动机它的故障概率呢出现的非常多，而且维修起来也是相当困难。因为这台发动机的内部结构设计的非常独特，所以它维修起来返工率非常高，就导致很多修理工啊，只要是维修这种发动机出现高温问题，都是建议直接更换发动机，因为确实非常容易返工。所以像这种类型的车子啊，即使现在它非常的便宜，也不建议大家去入手，因为它的维修费用还有后期的故障率确实非常的大。最后再给大家讲一台发动机，就是14年左右出厂的，搭载日产第2代 HR16D1 发动机的日产车型，像同时期的轩逸、骐达、力威，只要是 1.6 排量的，全部都是这一款发动机。大家不要觉得啊，这个日产轩逸销量非常好，发动机质量非常皮实耐用，这个轩逸的二手车就随便买。但是这一时期的二手车大家一定要小心，因为这一时期的日产 1.6 自然吸气发动机烧机油是一个很大的通病。原厂出厂，因为这个活塞环材质问题，导致这个发动机啊，有的几千公里就开始烧机油。像这种原厂质量问题导致的发动机烧机油，你想彻底修理好，就只能大修发动机。年限越久的二手车，发动机以后的维修成本占这个整个车辆的维修成本的比例是会越来越大的。所以一台发动机对于这个二手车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希望粉丝朋友们以后在买二手车的时候啊，尽量避开搭载这几台发动机的车型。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如果大家有什么不同意见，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